最好的一段风光大道啊，确实是非常美，因为它整个地质地貌是全世界唯一的，所以它给你风景也是全世界唯一的。经历了千辛万苦，我们终于完成了新藏线。这里呢是新疆的叶城，它呢有一个心脏0公里的一个巨大的大门，从那里其实就是一个起点，当然也是个终点。而现在我们来到的这个景区西提亚迷城，曾经是发放这个心脏的这个7座以上车的一个许可证，包括你完成心脏线给你一个勇士证书的地方。当然现在啊，这个没看到发证书的人，但是呢，这个牌子依然还立在这里，就象征着走完青藏线的朋友啊，都可以来这儿合个影，以证明自己啊彻底完成了咱们在整个中国自驾游的初级线路里难度最高的一档。为什么是初级线路啊？因为像曾经的丙察察，现在的丙察左，还有一些什么大海道，都属于那种非铺装路面，甚至都没有路，那种才是中级高级。现在这个新藏线呢，219全线的柏油路啊，相对来讲还是比较简单，但是呢，也只是相对，因为整个的这个高海拔，包括这沿途的各种补给点，还其实是比其他很多的自驾线啊要差挺多的。所以完成了新藏线啊，其实还是有资格拿一个勇者证书的。我们呢是反着走的，就是没有从0公里的叶城开始，而是一路啊从拉萨往西走。这样有一个什么好处呢？就是你拉萨本身就是一个3600、3700的一个高度，然后你沿路一直在3、4千的那个高度上晃悠，并没有说感觉特别的痛苦。而过了这个最后的30房大红柳滩之后，一路下山就比较舒服了。但如果说你从叶城开始走的话，这里的海拔是1300米，一下当天晚上就要住在4000米，而且那个住宿条件是特别差的。这种情况下，就是你在头2个晚上很难能够彻底调整过来。所以说呢，还是建议大家从拉萨开始。我们这次呢，就是从拉萨一路向西走羊卓雍措、白居寺到日喀则，再继续向西来到这个珠穆朗玛峰的大本营，那个是定日。然后从那里继续向西到了中尼边境的吉隆小镇，看这个西加巴马峰啊，那个确实非常的美妙。经停萨嘎来到塔尔钦冈仁波齐峰的转山大本营，从那里我们看了冈仁波齐峰，看了马旁雍措，看了纳木纳尼峰，一路继续向西来到了扎达县那个土林和古格王国琼隆银城所在的地方。最后呢，我们向北呢走到了219的一个比较痛苦的点啊，就是大红柳滩和30房那块呢，条件还是很差，也是目前新藏线最差的一个补给点。但是通过了那里，继续又开了1天车来到了叶城啊，这个地方我们就真正圆满彻底完成了新藏线。这条线呢，还是给我们诸多的感触。从当年的王震将军在50年代就开始建造第1条进藏公路，一直到现在为止，它的条件依然很艰苦。所以我们走过那一趟之后呢，也感受到这个一路的修路维护的人员的努力，同时呢，也是感受到了祖国最好的一段风光大道啊，确实是非常美，因为它整个地质地貌是全世界唯一的，所以它给你风景也是全世界唯一的。虽然条件很艰苦啊，但还是重点推荐这个行程，一定要来一次，一生当中你不能够错过的美景。